王吉兄，何事？你抹额歪啦？不留。这次是真的，应该是你方才射箭时不小心擦到的。我给你正着。哎，不好意思啊，我不是故意扯下来的。我都说它已经有点歪了。那给你，你重新系上吧。你脸色怎么这么难看？忘记你的抹额。怎么回事啊？魏无羡把蓝二公子的抹额扯下来了，这怎么办啊？扎龟是男子啊！意外。哎，当时蓝湛居然没用箭把我当场射死，涵养真是好的可怕呀！不愧是韩凤曲。而且仔细想想，回来之后蓝湛的抹额我都碰过多少次，我真是不知道死里逃生了多少回呀！你一个人在那里走来走去干什么？脸色忽红忽白的，你吃坏了吗？小孩子乱说什么？莫非是因为知道了抹额的含义吗？看来真的很迷恋韩光君呢，那么的激动。